是一个酵母器，再可以酵母器的盖，看看啊，酵母器，看我的酵母器的品质，呱呱呱的，不是吹牛逼的，哐哐去通红通红的小黄啊，就逮它，去掉味，哎，给我夹一个了，小黄一扣，看看，看看，肥呀、啊，你看看，看不看，看不看，看不看。就是我存的酵母蟹来了一大口，嗯，干净，给烫一个，哎呀呀，鲜美无比呀、啊！吃个酵母蟹去掉两边的腮，得把前面一弄，把小蟹一掰掉，小黄一长，这么一掰，康康的腰，烫的黄，呱呱的，但不是吹牛逼的，全是黄。流血流血的，哎，别唱多了，哎，再来唱多了，吃我的酵母蟹，白吃不腻，我告诉你得了，祖传秘方。谁关东的尝尝，看干净。怎么吃不腻，先蘸着我的汤更好。这过年过节送给父母丈母娘，大伙尝尝，好好吧。待会儿汤更好。我老祖喝一回吧。